记得吃完了，你的饭记得吃完。Recording in progress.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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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Qué? ¿Hay? This one is not, yeah, this one I think it is, this, yeah, it's correct. Okay, now, wanna enter, yeah, I entered a few minutes ago. Okay, since you're in primary one, yeah, how do I do all here? Since you're in primary one. Eh? Only like that only. No. So since you're in primary one. You know my whiteboard go. Eh? Okay, wait, I share my whiteboard. Ah, wait. It's gonna be a very quick one. Is it this one? Yeah, this one. So this year I'm gonna start your lesson. So 我不需要你们带 1B. Don't need 1B, yeah. Just bring primary 1A 你们的课本哦第二。带，这很难啊，很难啊，这。
Textbook. Number one, ah. Number two, primary one, A. Activity book. Okay, now I'm going to go to Zoom only. Today is Zoom. Tomorrow, I think tomorrow it will be on Facebook because today is just a first lesson. What? So I'm going to do it on Zoom. 第三, 我要你们带你们的 Primary 1A 的习字本 Writing 啊什么 Exercise book 你们的长长的 如果你可以问你们的哥哥妹妹 如果你们有哥哥姐姐 他们应该知道什么叫习字本 因为一年级二一二三年级是用习字本 四五六是用 Exercise book 去代表习字本，So 今天我要给你学很多，OK 啦，没有这么多啦。I really don't want to start this lesson. Can you hear? Can you hear this? Oh, I'm still on the whiteboard. That's why you cannot see. Oh, I'm still on the whiteboard. Don't think you can see. Yeah, I'm having the camera set on the other side. Okay, it's a bit soft, lah. Sorry, too bad, lah. Cannot enhance the volume. I cannot enhance the volume for you. Enhance? Okay, this is not English class. I won't teach you what I said. I don't even have a pen. Oh, last time got a pen one, eh? I now don't have. Wait, I go and search for your normal lesson one. Oh, this one then correct I don't know what am I doing. But they got pen one. Why don't you don't have any pen? Ah, never mind. They all go in the pen one. Oh my god. Yes, I'm just gonna stick with no pen. You see, yeah, for primary. Oh, this one my one. For primary six. I'm starting primary six. Lesson two. When you go to primary six, I know in primary one. What? Oh, this is Chinese. They got pen one. What? I don't know what happened. Let me guess lah. This one should appear in your textbook. So you have to buy it. Where's mine? Highlighter, this one. Yeah, I really want to teach Chinese. Ayo, I use the same thing. Ayah, the same color is that? Oh my god. Yi. Di San Sen. God. Di E is Jiang Ho. Di E is Jiang Ho. Di San is Jiang Ho. Di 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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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is Jiang Ho. 第一、第二是降下来，第四是降下来。哦，所以 you see 啊，when you learn Chinese， 你学华文的时候，第一声、第二声、第三声、第四声，好，这里 的 basic 啊，哦，我是六年级，所以我知道这个，哦，我都不知道为什么总裁会在里面，不要了就给他来哟。
E stands for. Stands for what？代表什么？Rain 雨。下雨了，妈妈把衣服收起，从窗口外收进来。什么叫窗口外？OK，我可以跟你们讲啊，我现在讲的华语啦，有些字你不太清楚，因为我是六年级学生，六年级要读很多啦哦，所以华文六年级华文比较难啦，所以我读的字你也不明白，你也要问呢。从窗口外收衣服收进啊，哪哪哪啊，你让这个妈妈，妈妈还是什么收衣服？从窗口外收进来啊！哎，I got the hang of it 啦。And now I want to teach Chinese again。你看啊，一，什么是一？不是一，不是第一、第二，不是，是 cloth。你们有睡衣？有长衣、短衣，还有什么？有什么衣？衣服，短衣就是 short sleeves 啦，长衣 long sleeves 啦哦。你有没有看过老师戴 long sleeves 的 short sleeve T-shirt 啦？T-shirt 是我不知道，我不厉害，我还要教。所以这个就是衣。第一很像是跟这个一样，读音是一样的，我猜是。那给你读的，一，来。第一声你要很 smooth，好，不可以，不可以一，你要一，不可以一。第三声是快的。雨，啊，对对对，这个呢，刚才讲的，E one very good，哎，怎么讲？very good，很好，这只是第一，number one，刚才我讲的衣服的衣。就是一号的一哦，你在考试的时候，你们一年级考试很容易的。你在考试的时候，你看到你的纸上有衣服的衣，你还有你写汉语拼音，你就想成一号的一，一号的一跟衣服的衣的读音汉语拼音汉语拼音是一样的，it's the same，是一样的，所以你只想到。第一声，第一声，这个呢？我不会读这句话哦，这是什么？这个是 five。我会拿英文跟华语给你们一起读，你们才会明白。这个是叫五，一二三四五。老师每次叫你们做东西快一点点，他们会数到五。OK，我给你们一个 example 英文呐、啊。By the count of five, I want to see your homework on my table。我数到五，我再看你们的功课在我桌子上。为什么他们会这样讲？因为他们要，有可能他们是要 move on to 要上多一堂课了，就是。他们课本呐、啊，要做新的课，他们要快一点点。这什么句子啊？手脚要快，所以你要教的时候要很快，要准时，要准时啊，准时啦、啊，对，这个呢，这个是一样的语音。
没有一的，像 cloak 雨衣，raincoat 啦，raincoat，rain，哎，我英文还是不怎么好哦。rain cloak 还是 coat，我也 OK 的。OK，你们不知道什么叫这个东西，麻烦你。你们还不知道什么叫？着力呀！Medium square exercise book，这总之是你们的华文叫笔记本，notebook，笔记 note，本 book，notebook 加起来 notebook 笔记本。如果你们可以买，要买一下啦哦，上华文课买一下哦，不要没有空空手来上课，我不喜欢哦。不是不喜欢哦，啊，你们有那个 attitude 去学，我会把这个 screenshot 起来，所以你们还可以看，很好，有一个学生问我今天有没有功课。什么？为什么你们这么喜欢功课啊？还不明白耶？为什么我会跟他 screenshot？因为等到你们买了你们的课本，你们就可以把这个全部写在课本里面。我要看到，其实我也看不到了哦。你们也不要买也 OK 的了，我管你们了哦。现在我会 move 到读译读。等下，我给你整这个东西，这个东西，对，好像没有。Clear all，OK。现在开始上课。我的鱼，鱼是怎么写？自己学。我的鱼，我的鱼很美。我的鱼。你们可以听到，不可以听的话不用紧，我读给你们听，很容易。我第三声的没有声，就是哎，过啊，华文的时候的啊是没有第一、第二、第三、第四声哦，是什么名字啊？好像的是第一声、第二、第三这样的，就是没有，好像这样。没有什么，就是什么意思？好像这个我有第四，有第三，三就四，是什么，它是什么来的？你看我有第三吗、啊？连的没有东西的，这这叫什就么？没有了。没有啊，就在外面。咦，第四声，对，第四声，我。哎，不是，我的鱼，哇，什么叫鱼？什么叫鱼？鱼，这个就是鱼，fish 啦，什么 octopus？fish 啊，鱼啊，写下来。你们要写汉语拼音也可以，你们要写字也可以，OK。我写字蛮不美的啦，因为我在用 mouse，我在电脑啊，所以很麻烦。鱼写美美啊，等下你们跟我做 homework，你们跟我做好来。我的你们读的，还有多一个读音。OK，这个等你们长大，等你们二三四，等你们的四五年级，你们就会学的多一个词，现在我不会教你很难的、
我的牙可以加子，牙就可以了。我是什么？我是蜜。牙是什么？第一排是 tooth，讲好来。哦，是 deep 啦哦，都是什么牙齿的牙？写这个出来，我不要写，麻烦了。我的雨衣，雨衣是什么？raincoat。Okay，雨衣第三声，第一声，第四声，第四声，第三声，很好。你看他在做什么？这个女的在做什么？她踩那个水，下雨的水要踩。好，很好。Okay, 好了，screenshot 了。OK，我们做完这个了耶。你们看录音要吧？认一认，读一读，想一想哦，啊，大哥你大。一是怎么写？是怎么写？横过，诶，是横过去，不是从这边开始。你从这边开始是错，是从这边，这边是第一，到这边二，一吗？这样，这边是二，ending point，starting point。不用读了，看。很好。不过我说我一直。咦？是不是咦？诶，是咦？我以为是像。很像。这是什么？鱼。这是什么？给没给？衣服的衣。嗯，哦，这个玩玩的这个。点一点汉字拼图，猜一猜这是哪个字？点一点汉字拼图。猜一猜，这是哪个字？什么字？什么字？我耶！跟，哦，也是我，举一个吧，来，奇怪，这个呢，刚才没学的，这是一个横的，一，这个呢，衣服的衣，这个呢，这什么？咦，很好哦，你都猜对了。这个呢？哦，very good。哦，没有聊，OK，好聊。
但是幽灵确实访问呀。后来，他的家人都说了，他说，他的爸爸又开玩笑的讲，因为平时我们就能够七面八方的时候，你都非常积极嘛，你都有帮忙折什么幸运纸，所以可能就是因为这样，他们有保护你了，有他们每次讲完什么有保有保佑，对，对，我所们以现在来哦，不是这个这个，sorry，是看错了，风水。这个我向前了。因为这件事情就是，等一下，我给你们说明一下。我上学了。安，小朋友，你叫什么名字？我叫小乐。谢谢叔叔阿姨，再见。小乐，再见。老师早。早，你叫什么名字？我叫小乐。起立，行礼。早安，各位同学，我们班今天来了一个新同学。老师，老师。叫什么名字？你来告诉大家吧，你叫什么名字？大家好，我的名字叫小乐。大家欢迎小乐加入我们班。我们现在开始上课。谁认得这个字？吴老师，我可以上厕所吗？这个是你们好，请问你叫什么名字？我叫欢欢。你呢？让看看。进去的时候呢，就是油站的前面站着一个穿制服的人，不允许他们进油站，一直叫他们继续的往前开，然后他们是进不了油站的，因为那个人挡住嘛，他们就去往前开。然后第二天呢，有鸡眼，就是你的经过的时候才发现，我留三只给你。你很贴心，什么贴心啊？好像我跟你很贴心哦。什么意思？就是很开呐，啊，你很贴心。小乐上学时是谁送他上校车的？你刚才看是谁
实际上他的爸爸对，alright，他讲拜拜爸爸，you may select，你可以选一个，还是你要选多一个也可以。谁是小乐的新朋友？哎，要，谁？小安、小乐、乐乐、小何、康康、欢欢，谁？是欢欢跟康康。走，康康、欢欢跟康康，要上课了，同学们都做了什么？写字不对咩？啊，行李哦，行啊，对，小乐是个好孩子吗？为什么你这么说呢？说我们可以讲这个啊，小乐，哎，怎么东西的？小乐是个好孩子，为什么他们写了？放一个 comma 因为为什么你要写因为？如果你看到为什么，你就要写因为。哪个是因为啊？因为他 ，OK，我给你们个例子啊，他很有礼貌。我如果没有猜错，这个是礼貌的貌，哦，这个是没有 suggestion 的，他是个好孩子，我不会把这个 screenshot， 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你们的课本没有东西嘛。OK， 我给你们听这个 video before I end the lesson。换了拼音啊，很好，没有了。OK， 接一个，哎，没有了。啊，这个是，我们要玩你玩吗？要就快点啦！啊，哎呦，这个音节表。啊，诶，这个哦，怎么玩？OK， 我不会给你们玩这个很难的，给没有了，完了。所以今天我们学到了 ，OK， 我有6分钟，我就跟你们做第二课哈。
第二课这个有什么？啊，这个。因为我们上个星期不是有谈到说，那你朋友去爬过吗？然后我就想到说，哎，这个事情发生在身上，我说，哎，不是大马王啊，那种人讲大马王，你们有没有听过一个 Chinese 歌叫《大马红》？什么马？大红马？哎，什么马？什么红？大马红？什么马？骑着马耍龙灯呢、啊？我忘记怎么唱了。以前我会做这边吧，然后说打就是。大，所以大就是 big，写一下，大，八就是，八，给，土就是。所以，写全部木是什么？wood correct。这个马就是好哎，哦，不是，这个是 horse。给。马，OK，来，我们现在summaries，大巴土木马，给你们听啊，爸多吃到药。马，巴，土，木。OK，所以今天的划分课。只上了几分钟，我都不知道。我只上了40分钟，说现在，明天呢？这个是一个，明天是你们真正上课华文，明天是你们真正上华文课一年级。今天只是给你们 try 一下，trial class 有没有？说。明天我要你们带三样东西，三样，你们可以写，你们可以做笔记在课本。第一，课本，A 课本。第二，B A 的习字本。第三，A 的活动本。明天我要做第二课，跟第二课的活动本，跟习字本第一课。跟第二课，我们有可能不会每一天都做到有华文课哦，有时有时没有哈。OK，说明天见，明天几点我不知道了。如果明天我出去就晚一点点咯。好，叫什么啦？就这样。什么话？没有啊。OK，我明天才见你们哦。别问我几点啦，我也不知道啊。你们今天功课啊？你们真的要功课啊？不，你们两个不可以骂人啊？哦，你讲你要功课，这个人不可以骂这个人啊？哦，你们的功课很简单，如果你们有你们的课本。今天我做的，你们去写在你们的课本，我就很开心了。你们写就是代表你们学，你们学了就是你们会读。哦，我给你们的 advice 是这样了哈。明天带什么？课本、活动本、习字本。你们要带笔记本带啦，哈，随便你们啦，你们不要带，要带关你们的事啊，你们带不要带我不管啦，哦。As long as 你坐在你们的笔记本还是你们的课本，两个我给你们选，OK，你慢慢的去选，明天见。我跟你讲，不要问几点啦，我不知道啦，哦，拜拜呀。
拜。